港廣東話文化學習第64課。香港廣東話文化學習第64課。香港廣東話文化學習第64課。若一文學作品，一文學作品 A 三字經 A 三字經甲若良號82對大庭灰多士。甲若良號82對大庭灰多士。乙比記成，眾稱議，以小生而立志。乙比記成，眾稱議，以小生而立志。丙刑8歲，能詠詩；秘7歲，能賦棋。丙刑8歲，能詠詩；秘7歲，能賦棋。丁比詠悟，人稱奇，以幼學，當孝子。丁比詠悟，人稱奇，以幼學，當孝子。戊蔡文姬，能辨琴；謝道韞，能詠吟。戊蔡文姬，能辨琴；謝道韞，能詠吟。己比女子，且聰敏，以男子，當自警。己比女子，且聰敏，以男子，當自警。庚唐劉晏，方7歲，舉神童，作正字。庚唐劉晏，方7歲，舉神童，作正字。辛比雖幼，身已仕，以幼學，免而志，有為者亦若是。辛比雖幼，身已仕，以幼學，免而志，有為者亦若是。二成語。A
判若兩人 A 判若兩人 B 呆若木雞 B 呆若木雞 C 寥若晨星 C 寥若晨星 D 久治不藥久治不癒久治不藥久治不癒 E 置若罔聞 E 置若罔聞 F 固若金湯 F 固若金湯 G 趨之若鶩 G 趨之若鶩 H 超然若揭 H 超然若揭 I 傲睨自若 I 傲睨自若 J 異若轉還 J 異若轉還 K 塔然若喪 K 塔然若喪 L 若即若離 L 若即若離 M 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為 M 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為。